举起布条，当着中国驻美大使谢峰的面抗议，想不到被现场其他中国学生应声声拽走。谢峰，谢峰，这是谢峰四月赴哈佛大学演说时，当场遭遇台裔学生吴廷化和藏族学生等人一个个起身抗议，却通通惨遭驱赶离席。 How can you be here when the Chinese government is in direct contravention of every human rights law in the world? 结果哈佛大学一路调查至今，竟惩处台裔学生，并向帮忙驱赶抗议者的中国学生低头道歉。 哈佛校方严厉谴责涉事学生的不当社交行为，违反校园权利与责任声明，需留校查看4天，甚至警告如果再次发生，将认真考虑要求退学。 We just got kicked out of our own university. We Harvard students went in to tell him that we will not give him this undeserved platform. 反之，哈佛校方寄给中国学生的信件却是不惩处也不投诉。校方理解当时意图是防止活动中断。更有网友挖出，该中国学生是校内研究生，也是哈佛中国学生学者联合会共同主席邹鸿基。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presents the greatest threat to American values and American national security. 一流学府处置中台学生大小眼，美国众议院美中战略竞争特别委员会主席穆勒纳尔痛批哈佛惩罚公开反对中共的勇敢学生。共和党众议员史蒂芬尼克抨击哈佛完全被敌对外国势力腐蚀，向共产中国卑躬屈膝。众议院教育与劳动力委员会议员福克斯也说哈佛总是选择性寄出纪律。网络则有不少挺台裔学生贴文，抗中之战从官方烧到民间，谁都难以置身事外。三新闻姚华娟报道。